跨海而来，绘制揽心，我是刘海欣。十几年前，我爸爸认为中国在国际舞台上的力量会越来越大，就把我送到了中国。在中国，我深深地爱上了博大精深的中国文化，朗朗上口的中国诗词。我的偶像是苏东坡，因为他的作品热情又豪放。我在东北沈阳留学的那几年，让我更加接近了我的偶像苏轼。现在我在韩国担任主持人，有机会我也会回到中国，走一走苏轼走过的路，品尝一下他推荐的美食。我也是两届汉语桥世界大学生中文比赛韩国预选赛区的主持人。今天我以出题官的身份重返这个汉语桥的舞台。图片上出现的这个，并不是真正的汉语。说最近在忙些什么？走过桥，成为桥，耳边是苏东坡曾经吟唱过的《大江东去》。今朝，愿大家都可以成为传播中国文化的砥柱、中流。